真正的蜡笔小新你们见过吗？红色蜡笔、蓝色蜡笔、绿色蜡笔、黄色蜡笔、红色蜡笔、五字旗巨头就是五色蜡笔。这天在幼稚园里，五只彩色的蜡笔纷纷探出了头，而作为蜡笔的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使命，就是希望自己能够被小朋友们用完。此时一个小朋友拿起了小新，接着在纸上一涂，很快一个小女生的模样就被画了出来，随后妮妮也被小朋友拿来给裙子上色，这让一旁的正男很是羡慕。好好哦，红色跟粉红色很受女生的欢迎。你说的话有问题，现在是性别开放的时代哦，男生就算喜欢红色或粉红色也没什么好奇怪的，喜欢什么颜色是那个人的自由。就在几人说话间，一个男生拿起了黄色的阿呆给电车上色，没一会的功夫阿呆就被用掉了一大截。此时小新吐槽道，风筝明明自称是精英蜡笔，结果却没有人要用呢。我看正男是大自然的颜色，在风景画上一定能大显身手。可惜我看这个班好像没有小朋友是在画大自然的风景。于是为了能够尽快的完成他们的使命，吴小芝决定去其他课桌上看看，随后吉小芝利用叠罗汉的方式将蜡笔盒弄掉在地上，接着借助小朋友的帮助，吉小芝成功的来到了其他的课桌上。这时一个正在画着大海的小朋友引起了吉小芝的注意，风间见状觉得自己的机会来了，于是连忙滚了过去，结果就在他以为自己会被使用时，小朋友却反手拿起了碧蓝色的蜡笔。如果连碧蓝色都有的话，那他的蜡笔应该是36色的版本，对不对？因为颜色太多了，所以更难被选中。此时小新和阿呆又被其他小朋友给使用了，见此风间几人决定去小新他们那边碰碰运气，果然他们的运气不错，一个正在画着兔子的小朋友拿起了粉红色的妮妮涂了起来。你们快点看妮妮。最后可以帮兔子上色，我的心情超棒的。粉红色蜡笔用完了。看着妮妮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没有被用过的风间卖力的在小朋友的面前展现自我，但小朋友却选择了黄色的阿呆。吃水果啊，我的人生已经没有任何遗憾了。看着阿呆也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正男开始有些慌了，因为自始至终他都没有被使用过。于是小新向他们提议去别的桌子上看看，结果就在刚下地的一瞬间，一只巨大的脚正好踩在了小新的身上，小新也因此被踩成了三截，变成了三段小新。与此同时，一只巨大的手拿起了绿色的正男，接着把他拿来给森林上色，就这样正男也完成了他的使命。哇，连正男都被小朋友用完了，到底为什么都没有人要用我画图啊？你的脸都变蓝了，我本来就是这个颜色。这时风间听到了一个正在呼唤他的声音，于是便带着小新来到了园长的办公室。此时园长正在画着红绿灯，看着断成三截的小新，园长决定用他来给红绿灯上色。眼看小新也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风间再也忍不住大哭了起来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小朋友来到了园长的办公室，并向园长要了蓝色的风间。只要蓝色就可以了吗？对，谢谢你老大。